咳嗽能打流感疫苗吗？如文医生特邀专家房丽颖，陕西省第4人民医院呼吸与危重症医学科副主任医师。如果你在近期中呢出现咳嗽，我不建议你使用流感疫苗的一个注射啊，因为流感疫苗呢它是减毒活疫苗啊，它是对于自身免疫性系统呢它是有一定影响的，它是抗原之后产生体内的一些抗体反应啊。如果说你在咳嗽的过程中，有可能会是一些疾病，也可能也是一些感染，那么对你自身的免疫是有影响的啊。所以这2方面的一个治疗呢，它是有冲突的啊。所以一般在打流感或者是其他疫苗的时候呢，建议你身体是一个正常健康的一个状态啊，才能够注射疫苗。咳嗽有可能你是一个上呼吸道感染，或者是你是有一个急性气管支气管炎，或者是肺炎，或者是呼吸道其他的一些疾病啊，那么它势必会对你的免疫系统会受到影响啊。所以呢，你在这个期间呢，再用疫苗的话，就可能是对你的免疫系统都会发生冲突啊。所以我们建议打疫苗的时候呢，你的身体状态是最佳的、最理想的啊，才能进行一个疫苗的注射。